挑战用粉丝搭配好的装备去硬刚动力机甲，并帮粉丝600万撤离。今天的装备搭配绝对是有史以来最差的一次，不信你们看。这啥呀？哎我去，终于用上卓越枪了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这把枪可是一把硬刚动力机甲的好枪呀！这要是动力机甲站在那不动让我打，估计都用不了一梭子，就直接给他打成盒子了。你们说动力机甲会不会站在那儿一直让我打呀？但是我现在连个头盔都没有，这万一他的加特林要走火，一枪打到我的头，我不就成盒子了吗？但已经给他拿下盆满钵满的称号了，但是离大目标还差很多。喜欢玩地铁的你们都拿下什么称号了呢？快让我看看你们的实力。既有实力的大肘子们都拿下小目标的称号了吧？是真的吗？当然也有好多没有实力的粉丝，但是你们也不要着急，告诉我你的名字，大目标的称号我必须帮你们拿下。卓主播真的是太宠粉丝了，必须给你点关注，我也要做你的粉丝，让你给我拿下大目标的称号。好的。这一局为了硬刚动力机甲更稳妥一些，咱们先去 BOSS 房找 BOSS 借个头盔。你还别说，这78号出生点位就是安全，这一路也没有遇到人。到 BOSS 房以后，先把这些保安给他打了。哎呦我去，这保安怎么还有燃烧子弹呀？那这保安都加强了吗？都配燃烧子弹了吗？对呀，这些保安都被我打了，怎么还有人打我呀？那是我出现幻觉了。咱们还是先去 BOSS 房找 BOSS 借头盔吧。你们说，要是动力机甲都跟这个 BOSS 一样，是不是特别好打？哎呦我去，还挺客气，给我报了一个橙光。哦吼，一套5级装备还不错，先捡上。一听来脚气了，一个红脚布，这回不是保安，是保镖。这个保镖实力不行啊，一梭子就让我打趴下了。哎，我身上冒火了，刚才是不是就是你小子打的我呀？打完我还想跑，赶紧睡吧。哎呦我去，太客气了，还给我报了一把枪呢。都等到24分钟了，机甲怎么还没有来啊？难道是睡着了吗？算了，不管了，我还是进辐射吧。刚进了辐射，就听到2队人打起来了。想到我刚走过来就被他们发现了，这队人太会玩了。要是无脑的干拉，那肯定就是白给。现在咱们必须要靠智慧取胜。那这个脚步，我的右手边有2个，而且很近。听这个图，大家穿的装备都差不多，要是1打多，肯定没有什么胜算。哎呦我去，这是用的什么子弹呀？直接给我的血条打空了。他想把这个人补了，他的队友就过来了，咱们往后拉一下，打个状态。地图上2个红脚印，他应该是扶队友，咱们趁机会打状态。这个人千万不能让他扶起来，让他扶起来，咱们更没有优势了。在局势慢慢的发生了变化，4个人已经打倒了2个了。接下来注意细节，这个地方有个头露出来了，是他犯了一个最大的错误，就是卡视角的时候把身位露出来了。一个歪头开镜，直接磕秒。最后一个不知道位置，用燃烧瓶逼他暴露位置。这个人就在大仓里，看，果然没错，打了他几枪又让他跑了。咱们趁着机会赶紧追，想到刚追过来就踩到他的火上了。看我被烧到了，肯定要追着打我，咱们就卡他一个视角。要是追过来，咱们就对着门口直接打体线枪。哎呦我去，磕秒！此时的辐射区应该没有人了，咱们先把狼王给他刷了。哎呦我去，狼王爆金了，简直不敢相信啊！哎呦我去，7级甲、7级包，还有一把大狙，这爆率也很哇塞呀！哦吼，这还给我留了一个漏箱，爆个金龙吧哥哥！哎呦我去，3瓶钙片，看来叫哥哥没用，爆个金枪吧大爷！哎呦我去，这也太灵验了吧！箱子还没开完呢，又来人了，这一梭子下去都打到集装箱上了。那集装箱大残，咱们直接追，就知道你小子在那溜我早有准备，给我睡觉啊！哎呦我去，我怎么也困了，还爆金了！哎呦我去，掉了2把金枪呀！这还打个毛线呀！下播。